那外面快40度了，他把公司空调开直了吹暖风，我们好几个同事都中暑回家了。我一进公司跟他们进火焰山了似的。那每个人体质不一样啊，我都跟他们说过了，我夏天体寒得吹暖风。再说我年年夏天都这么干，那他们适应能力怎么这么差呢？现在这屋里面比外面都热，你看他披个毯子搁那一坐，跟坐月子似的。那同事们一个个热都快烧起来了。你这么做不怕影响和同事的关系吗？那反正关系本来也不咋地，你也不差这一次了。哎，你窗户关上，你那冷风冻着我了，我赖上你啊！现在这公司里热的要命，我们放屁都是一阵凉风，前两天给老板气炸了。气炸了啊！老板刚进公司没多大一会儿，裤兜里揣打火机热炸气了，连西服带裤子全崩烂了，那裤头都露着呢。老板气好几天没来。这么热，同事们身体会不舒服吧？那他们也没替我考虑啊，我本来就体寒，在这么冷的天，他们离我这么远，这不能靠近我一点吗？我要是身体出了什么问题，他们负责吗？他们要是不舒服，就赶紧去医院看病。你在这和我犟，有意思吗？他确实挺过分的啊！我们现在也是靠着小风扇吹着凉风。你小凉风吹着我了，快关上。不关，不关，那我再调高两度。你不体别整啊！我赖上你，你不体好，这糊了，麻麻了，有点热。